一提到日本，你会想到什么呢？首先我会想到富士山、庙宇、神社、和服，还有樱花。原本以为错过了人挤人的樱花季，至少还可以赶得上紫藤花海。那所以我们自驾来到了东京郊区，大约1.5个小时车程的立木县竹立花卉公园。很幸运，今年2023年的紫藤呢，号称是观测史上最早开花的一年。4月初就开花，而我们5月中抵达，紫藤花就长这样，超级失望的。这是园区里的主角大藤树，高龄150多岁。很可惜，真的很可惜，经过连续多日的下雨呢，花棚上的花串几乎全都掉光光了。那虽然少了梦幻的紫藤花海，我站在这个大树下，还是觉得它灵气十足。你想想看，一棵树展开的面积，它可以扩散到1000平方公尺，这样还不灵不仙吗？难怪 CNN 把它比喻为《阿凡达》中的灵魂树。哦，对了，它还是2014年世界10大梦幻旅游景点哦。在雨中，池子上的紫藤桥呢，看起来真美。尤其是点灯后，更像是为花园画龙点睛，别有一番风味。哇，这时候雨越下越大，我就跑进游客中心躲雨。你看一下，这是我的晚餐。我真傻傻的，肚子饿，只知道吃草莓奶油包。而我认真做功课的队友呢，他明智的选择紫藤花冰淇淋。走在玫瑰花海里，我仿佛进入小甜甜安东尼的玫瑰花园，被幸福满满的包围着。没有紫藤花海，那幸好还有这些朵朵绽放的玫瑰。你看看这个巨无霸玫瑰，甚至比我的手掌还大，太惊艳了。最后来到园区里，我个人觉得最静谧浪漫的地方。那即使眼前的花墙不如预期的可观，那花墙倒映在水里，粉红花瓣掉落了满地。如此的场景早已经让我流连忘返，忘记出口在哪里了。离开竹立公园后，我们狼狈的在大雨中摸黑找到我们的旅馆。那在这里呢，我要大推日本乐天系列的饭店。这是一间8人房，那房间里的设备也非常的讲究，还有榻榻米休闲娱乐区、夏普洗烘衣机、象牌电饭锅、Nespresso 浓缩咖啡机，甚至连吹风机都是 Dyson。那厨房用品也非常的齐全，像这样住宿1个晚上只要美金180。第2天，我们来到了世界文化遗产日光社寺，它是由二荒神社、轮王寺、
东照宫所组成的。那其中日宫东照宫就是400年前江户幕府时代的战国霸主德川家康的长眠之地。这是石鸟居，它是由15块花岗岩堆叠穿插而成，所以它的防震效果非常的好。同时，这也是日本最大的岩石鸟居。石鸟居的左手边是日本的第一高5重塔，它来头不小，只有过年才开放，而且里面还放着释迦牟尼佛的遗骨。在这里买票，游客真的很多。那可见日光东照宫是非常重要的观光景点。经过这道表门后，看到的就是神厩社。那这是日本第一个有马厩的神社。神社上头有一些猴子的雕刻，那据说猴子是马的守护神，可以让马不生病。这里来看看大家正在争相拍照的日光山园，那也是大家熟悉的非礼勿听、非礼勿言、非礼勿视。那还有8幅猴子的雕像，这象征人的一生，它蕴含着深厚的人生智慧，值得发人省思。这是我觉得最有趣的想象之象。那在古代呢，这个作者从来没有见过大象，他却能够凭借着想象而雕刻出来。你仔细看看，虽然和现实有落差，但这真的也太强了。这是类似许愿池的会马墙，那上面挂着世界各地来的游客的祈福。眼前这个青铜鸟居是日本第一个铜铸鸟居，那阶梯的上方就可以看到富丽堂皇的阳明门。上石阶之前，这两边的回廊和阳明门都是日本的国宝。那取名为阳明这2个字，是为了呼应德川家康的神号东照大权现，也就是把德川家康比喻为东方升起的太阳，照亮守护日本。这是举办庆典祭祀的地方。不论是鼓楼、青铜钟，还有眼前的钟楼、朝鲜钟，这全部都是各国使节所朝贡的。要进入东照宫日本第一美门之前，我们先来看看它的正面。这阳明门呢，是以白色为基底，它金光闪烁的，总共有508件密密麻麻、精雕细琢的动物花卉与人物。你仔细看，几乎它每个都点缀着金箔，非常的华丽，而且出神入化，太多太美，看不完了。从日出看到日落也看不腻，所以它又叫做日暮门。这阳明门呢，总共有12根白色柱子。我们来找茬，看看左右两边的柱子有什么不一样。这是左边柱子的纹路，这是右边柱子的纹路。我发现右边柱子的花纹是颠倒的，那是工匠搞错了吗？绝对不是，这是刻意的，因为他们相信凡事只要到了巅峰太完美之后就会开始崩坏。那于是呢，他们就刻意的树立这一根颠倒的柱子，让它不完美，而它也被称为磨除拟柱，这真的很有意思。进入阳明门之后呢，这里就是东照宫的中心玉本社。那玉本社又分为拜殿、十之间和本殿。这是非常中国风的堂门，那走过堂门里面就是拜殿。这两旁回廊的雕刻，门上白色的部分是用磨碎的贝壳所做成的糊粉漆上去的。这是收纳3大将军神教的神语社，
那中间这是德川家康的轿子。既然来到了400年历史的宫庙里，一定要抽个签。那幸好我抽到的是终极签，大致上看上去呢是还可以，但是旅行的解签当下实在让我捏冷汗。话说，万一抽到下签呢，就绑在这里破解，逢凶化吉，这真的很有意思。离开了御本社，接下来前往东照宫的最后一站奥宫。那通往奥宫呢，必须先爬上207个石阶。那看到这个唐铜鸟居，就表示到了。这相对于奢华的拜殿，小小的奥宫就显得非常的朴实。那德川家康的神柩呢，就埋在这唐铜打造的御宝塔底下。原本觉得拍人家的陵墓怪怪的，但后来想说，都曾经跟木乃伊一起拍过照了，没什么好忌讳的，是不是？奥宫真的很小，所以我绕了一圈之后就原路下去。诶，绵猫呢？ Where's the sleeping cat？ 原来它就是躲在奥宫前门的上方，难怪刚刚错过了。走过德川家康叱咤风云的一生，原来这里的一景一物都有它背后的故事。这就是我喜欢探索历史景点的所在。参到两旁高耸入云的山林，让走在树下的我显得更加的渺小。离开东照宫之后，我们迫不及待去祭拜五张庙。那今天的午餐是日光市的特产豆皮怀石料理。你看我这个那个鲑鱼煎鲑鱼啊，看它里面它的中间里面那个是半生的，应该是半熟的，这样子我照得出来。然后它表面很好吃，它表面是有点酥酥的，照得出来吗？很好吃。你看它里面是不熟。你现在这一面是熟的。表面是熟的。表面是熟的，而且有一点酥酥的。然后里面是半熟的。很好吃，不会很干。这么好吃吗？100分，真的哦。用餐过后，我们散步10分钟，走到神桥。那现在来说说这个神桥的神奇故事。传说在奈良时代，僧侣圣道上人呢，他为了修行，走到二荒山的时候，被山谷的急流阻挡，无法前进。因此，他念经祈求神明的保佑。这时候，一位佛教的守护神就出现了。他用红蛇、绿蛇各一条，把两岸连接起来。然后呢，上人就顺利的走到对岸了。这就是神桥的由来，好神的故事哦。另外呢，这座神桥它也被列为世界重要的文化遗产。这里不是电影文化村的场景，而是羽生休息站。那只有往东京上行的方向才能够抵达这个完全江户风味的休息区。我走在这里，有种穿越时空的 feel。这时候呢，如果能够穿着和服，再拿一把伞，那就更对味了。建议往东京上行的朋友可以在此打卡，逛逛伴手礼，吃吃特色美食。你会发现这里到处充满魅力。千万别小看日本的公路休息站哦！喜欢我的影片，别忘了哦，订阅、点赞、加分享。待续下集富士山，祝你旅游平安。